苗栗多家电子科技大厂相继染疫，县府间公布新增12例，其中10例是晶圆电子，志邦跟超丰也各有1例。对于县府祭出移工管制的措施，指挥中心是回应说应该回归3级警戒标准来执行。另外彰化跟南投都更增加了3例，台中增加1例。而传出逢甲商圈有名商场的总干事猝死，筛检结果是阴性。工作人员全身穿着隔离衣，对苗栗金鼎竹南厂的员工进行快筛。苗栗县府9号下午公布新增12例确诊，晶圆电子就有10例，超丰电子和志邦也都各1例。由于还是集中在移工群聚，县长徐耀昌重申加强移工管理。很多的看护工，把长辈、不良医生等等的轮椅推到一个定点，让人家去晒太阳，那他们呢就群聚。我们这个不得不为之的作为啊，也是遵照中央他们的防疫的一个新生活规定啊，然后希望这些疫情不要扩散。苗栗县府祭出移工管制令，非上班时间以外严格禁止外出，光是8号又再取缔9件。但是指挥中心的看法不同，呼吁县府还是要回归3级警戒的标准来执行。不管是外籍的员工还是国人，在台湾都是一样哦，非必要的部分就不要外出哦，这个是一致性的。而南投县9号也新增3例确诊，都是东方红养生馆确诊者的家人。原本3人8号居家隔离期满，但是二采 PCR 检测又有阴转阳，全都确诊。5450到这边去消费，然后造成他家里的一个群聚，后续的一个群聚感染的一个事件了。彰化县也新增3例，除了麻将传播链增加了1人，养护中心群聚案中，一名看护出院之后也确诊，还有一名是在专责病房照顾确诊者的护理师，感染源都待查。医院群聚出院之后回溯采检，有些看护发病了。那另外就今天新增加一个医护人员，目前还在疫调。而台中市则是新增1例，是龙井家族群聚案的父亲，但却也新增1例确诊者死亡的案例。至于传出知名的逢甲商圈，一名商场总干事猝死，初步检测结果是阴性，但也让周边的居民一度紧张。记者林建生、彭焕群，中部综合报道。